过去2周以来，美国再次炒作涉及新冠病毒溯源的荒谬言论，引发国际舆论谴责。世卫组织日前发出警告，新冠溯源工作正受到政治毒害。与此同时，世卫组织已要求意大利科学家对一项新冠病毒研究样本进行重新检测。此样本表明，新冠病毒可能早在2019年10月之前就已经在中国以外的地方进行传播。据路透社周二报道，牵头意大利新冠病毒溯源研究的2位科学家表示，在世界卫生组织的要求下，采集于2019年的意大利居民血液样本已被送往荷兰鹿特丹大学重新检测。意大利一项发表于去年11月的研究结果显示，这些血液样本中检测出新冠病毒抗体，这表明新冠病毒可能早在2019年10月或以前就已在意大利传播。事实上，自新冠疫情爆发以来，包括意大利、西班牙、法国、美国、日本在内多国均在血液、废水等远早于武汉疫情出现前采集的样本中发现了新冠病毒或病毒抗体样本。去年，在美国加州圣克拉拉县政府公共卫生部门公布的一份检测报告显示，当年2月6号就有人死于新冠肺炎，这比当时美国公布的首例新冠死亡病例出现时间提前了20多天，表明新冠病毒早在2020年1月甚至更早就已在加州传播。据悉，世卫组织的新冠病毒溯源工作还将在多个国家和地区展开。路透社分析认为，世卫组织要求复查意大利早期样本，这一行动是对美国拜登政府做出的回应。上周三，拜登下令美情报机构90天内查出新冠病毒是否源自实验室泄漏。该声明还直接提及中国，宣称要敦促中国参与所谓的全面、透明、以证据为基础的国际调查。对此，世卫组织首席应急专家瑞安于上周五发出警告称，新冠病毒溯源工作是为了科学服务，寻找的是在未来可能拯救人类的答案，而不是为了指责某个国家，不应该掺杂任何政治和其他因素。他呼吁给予科学家足够时间以开展进一步研究。 We would though like for everyone out there to separate, if they can, the politics of this issue from the science. This whole process is being poisoned by politics. And if you expect scientists to do their work, if you expect scientists to collaborate and actually get the answers that you want, actually seek in a non-blame environment to find the origin of the virus so we may all learn how to prevent this happening in future. 经过1个月在武汉的实地调查和深入研究，世卫组织于今年3月底发布了中国世卫组织新冠病毒溯源联合研究报告，明确指出新冠病毒极不可能是实验室泄露的。不仅是世卫专家团，包括美国的病毒学家在内，科学界普遍认为病毒来自自然界。去年2月，国际权威医学期刊《柳叶刀》上发表了一封由27名科学家签名的信，强烈坚持新冠病毒的自然来源。有分析指出，当前世界范围内不断出现新冠病毒变异毒株，美国政府却在此时大搞新冠溯源的政治化操作，使全球防疫局势愈加复杂。英国《自然》期刊也批评美国一些政客级舆论，不仅让各国难以合作终结疫情，还助长了针对科学家和亚裔的网络霸凌现象。从人类对抗病毒的历史上看，病毒溯源是一项极为复杂的工作，很多病毒传播至今未有定论。以2003年爆发的 SARS 疫情看，过了10年之后才找到病毒元凶。美国政府对一个科学问题却动用情报机构去调查，而且还硬性规定在90天内完成，不仅是一项几乎不可能完成的任务，而且更加清晰地暴露了其将病毒溯源政治化的目的。况且，如果美国情报机构掌握了确切信息，早就公布了，根本不需要等到90天。有分析指出，拜登政府的一大目的就是以此打击中国，遏制中国影响力的一张方便又低成本的制华牌。即使90天后美国情报界拿不出病毒由实验室泄露的确凿证据，拜登政府依然可以对此模糊处理，并继续对此向中方发难。德国之声的文章分析认为，拜登政府此举的另一目的就是迎合美国国内反华势力，为推行各项议程减少阻力。拜登想在内政方面争取共和党的支持，就必须在共和党长期关注的问题上取得主动，而甩锅中国恰好迎合了共和党内的胃口。德国之声的分析绝非毫无根据，拜登要情报机构90天内拿出结论，这恰恰是国会审核下个财政年度预算的关键时候。美国每个财政年度从当年10月1号开始，而国会将于8月休会1个月，90天的时间正好到8月底休会结束。这个时间绝不能仅仅用巧合来解释，它反映的是拜登通过疫情起源调查的操作，减少共和党在审议预算案时的阻力。
而一旦预算案通过，明年的国会中期选举，拜登所在的民主党将有更大的胜算。试图在这个问题上去抹黑和攻击中国，来为自身的政治利益去服务。所以对于美国而言，90天也好，还是多少天也好，其实并不重要，程序也并不重要。得出的结果是不是科学的也并不重要。即便他提出一个所谓的一个科学的一个报告，我想恐怕全世界其实大家心里都有数。最近，中国媒体发表了一封中英文公开信，呼吁世卫组织调查美军德特里克堡生物实验室。根据美国媒体的报道，德特里克堡存放着埃博拉等大量严重威胁人类安全的病毒，并且有着糟糕的安全记录。美国媒体曾多次报道过德堡存在的大量安全隐患。今日，美国报曾报道，2001年，一名德堡工作人员利用该实验室的安全漏洞，盗取了那里存放的炭疽病菌，并对他人发动生化袭击，共造成5人死亡，17人染病。2019年秋季，也就是新冠疫情爆发前几个月，《纽约时报》等美国媒体披露，德堡再次因为严重隐患一度被暂停运营。除了德特里克堡，美国在全球25个国家和地区设立了200多个生物实验室。很多报道称，这些实验室的分布与近年来一些危险疾病和病毒，比如重症急性呼吸综合症、埃博拉出血热、寨卡病毒等蔓延始发地的分布情况非常相似。令人遗憾的是，对于国际社会的质疑，美方从未对此做出正面回应。美方一边大声疾呼对他国进行调查，一边又以国家安全为由，拒不公开自家生物实验室的情况，这如何令国际社会信服呢？不知道他们有什么难言之隐。我们再次呼吁美方本着开放、透明、合作的态度，认真回应国际社会的关切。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管瑶。管先生您好。新冠病毒溯源问题再度被美国政客与媒体大肆炒作，现在英国军情5处前负责人也跳出来向中方发难，妄称相关实验室证据可能已被销毁。您对此如何看？好的，主持人，被美国媒体永久性贴上最烂国务卿标签的蓬佩奥之前呢曾经在德州一所大学留下一段自首式的名言：我们撒谎，我们欺骗，我们盗窃。他声称自己当过中情局的局长，为了美国的国家利益，对外呢就得这么干。最烂国务卿，这些话呢可都是有图有录像有视频为证的。理查德·迪尔罗夫呢，他在1999年到2004年执掌英国的军情5处，他当过英国的情报头子。那么他对美国情报头子招供的这一套撒谎、欺骗、盗窃的伎俩，也是照单全收，满满的套路。理查德胡喷所谓病毒泄露，他的证据可能已经被中方实验室销毁了，这当然是在信口开河、跑火车。世卫专家组在和中方专家实地考察之后，3月呢联合推出调查报告，早就给出了明确的结论：所谓实验室事故传播病毒的路径概率呢是极不可能。所以英国大报《每日电讯报》找到本国的前情报头子访问，来报假料，这就是呢英国媒体在和情报界在勾连配合，在这场所谓病毒溯源的舆论战中刷存在。当然呢，也是英方以此来向美方的某些人、某些势力在投名状。迪尔罗夫他如果真的想发声，他倒是可以呢对这2天持续发酵的美国情报机构常年监听欧洲盟国，尤其是德国总理默克尔的丑闻呢来爆一些料。那么英国作为五眼联盟的成员，他作为前情报头子，当然有发言权，但是他敢吗？采访他的《每日电讯报》敢吗？对美国政客以及媒体为首的西方舆论炒作所谓新冠病毒溯源议题，我认为呢有2个关键问题需要厘清。首先，溯源它到底是科学问题还是政治问题？那么其次，溯源议程它的显著必要性的评估问题。目前呢，新冠病毒仍然在全世界肆虐，尤其呢，全球新一轮的疫情已经出现了王毅他在金砖国家外长会上所说的北升南降的这样一种态势。那么在这此背景之下呢，尤其需要我们追问溯源议程它到底有多紧迫，有多显著。病毒溯源当然是科学问题，但在刚结束的世卫大会上，世卫首席应急专家瑞安公开吐槽溯源调查已被政治毒化。您对此有何评论？既然新冠病毒溯源是科学问题，那当然就该有科学共同体来回答。那么如果对国际范围内公认最权威的世卫专家的结论和意见有保留，那么对本国专家的看法呢？这2天美国媒体都在报道美国最权威战役人士传染病研究所所长
福奇博士的电邮通信记录。那么这是一家网媒援引美国信息公开法案申请公布的。早在去年4月，福奇博士就曾经明确表示，实验室泄露传播病毒论不成立。为此呢，曾经和武汉病毒研究所展开多年合作的美国生态健康联盟非营利组织病毒学家叫彼得·达萨克，他呢在去年4月18号曾经专门致函福奇致谢，感谢他的言论驱散了病毒源头的迷雾，发出勇敢而且可信的声音。那么我想，只要秉持科学理性的思维，美国媒体当初在听到所谓病毒实验室泄露论的这个正常的反应，难道现在都被集体遗忘了吗？针对参议员科顿当初鼓吹实验室泄露说，大西洋理事会指责科顿无异于在煽动一场信息流行病，而网媒 Vox 呢更是痛批这是危险的阴谋论，痛批始作俑者科顿他以胡说八道，而且是攻击中国来著称。那么现在要追问的是，仅仅时隔1年，同样的阴谋论调一旦出自情报部门，出自所谓的情报头子之口，它就不再是胡喷，就有了所谓合法性与可信度了吗？我认为这正是世卫首席应急事务专家瑞安他为什么要在世卫大会上再次吐槽溯源调查已经被政治毒化的原因所在。美国前总统奥巴马前2天接受《纽约时报》的采访时他就声称，包括他本人，也包括之前的历任总统老布什、克林顿、小布什等等，他们处理新冠疫情和疫苗问题纵然有各种的差异，效果可能也会各不相同，但是呢，绝对无法想象之前的共和党政府会像特朗普那样完全无视科学到这样一种地步。现在呢，美方那些个猛打疫情溯源调查牌的政客和媒体们，他们是要重演奥巴马炮轰的这一幕吗？对疫情政治毒化的后果，中国最高领导人上月在健康峰会讲话中呢，早就有了一针见血的深刻阐释，坚决反对各种政治化、标签化、污名化的企图，搞政治操弄丝毫无助本国抗疫，只会扰乱国际抗疫合作，给世界各国人民带来更大的伤害。